面积超过10万公顷的斯里兰纳国家公园，位在清迈北边的湄登区，是泰国第6大国家公园，有森林、瀑布、湖泊、温泉和洞穴等自然景观。国家公园内的湖泊Mae Ngat Somboon Chon近年来发展出船屋餐厅度假村的经营模式，深受许多泰国年轻朋友的喜爱。这里没有太多的外国旅客，除了住宿的船屋外，还提供了平价的餐饮以及完全免费的水上游乐设施。车行约1小时，不到60公里。我们来到湖畔搭船，一艘艘的长尾船可以共乘，满载最多10人。先告知想前往的目的地后，接着穿上救生衣，立即出发，享受两岸蓊郁山林与大自然的美景。别忘了与船家再三确认回程搭乘的时间，等约定时间到，他们就会再到这里来接载游客。到达了目的地船屋餐厅，刚好是用餐时刻，餐点选择多样。待坐定后环顾四周，有如泰国电影《教师日记》中的场景，恬淡惬意的令人惊喜。驱散酷热的凉风，扑通一声，暑意全消。午后的台北徜徉在一片湖光山色的美景中。我脸未免也太红了吧？是晒红。享受道地的泰式美食，偷得浮生半日闲，真的不虚此行。